可以放你们走，不然我就替天行道。八极拳，兄弟，我们长官和你们李掌门有点交情，何必苦苦相逼？师父，别动怒！师父，师父，你个畜生，我今天就废了你！程毅，还不快走！走啊！畜生，让我再发现你使用八极拳，我就亲自清理门户。保护我，快保护我！云家，这不是第一次吗？有点不太习惯，要不我先给您捏捏肩。哎，也好。舒服吗？不错。青，没见过吗？没，看着挺厉害的样子。当然厉害了，这是我们鬼道盟的图腾。鬼道盟。道盟做的，这事儿是真的吗？丫头，你这么年轻，连这个事儿你也知道？我呀，也只是听说而已。那个时候，您在吗？我当然在。那就对了。老二。嗯。数目不对。嗯。之前你们说七个人，现在是九个。放肆！你说几个？九个。九个。照给。谢谢程毅。三天后有更大的买卖上门，你感兴趣吗？
我只对钱有兴趣。大哥哥，你去干什么了？我出去买东西了。买什么呀？买药啊，哎，还有糖果，要不要？要。哎呀，爷爷，我要吃糖果。大哥哥赚钱很辛苦的，他的东西我们不能拿，快快快快！哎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我要吃糖果。走走，我们走。哎呦，老先生，不好意思啊，本来想扔给小孩的，要失手了。哎，没事没事没事啊！我要吃。哎呀，我知道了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街上有好多好多糖，我们去街上买糖吃好不好啊？好不好？好。要不要？要。那我们走走。哎，谢谢谢谢谢谢。说话算数啊！蝶舞，我回来了。你为什么不喝药？你去外面干活，我喝不喝药又有什么关系？我跟你说过，没事的。我杀的都是十恶不赦之人。要你在刀口上过活，我怎能安心呢？不要让我再担心了，好吗？看我这个德行，我可以做什么？我来此的目的就是接近五爷。之前因为使用八极拳除暴，暴露了门派身份，致使八极堂被恶人寻仇，所以我要为民除害，洗脱罪名，顺便帮你治病。是我连累了。蝶舞，你别多想。老三是被活活饿死的。最后一个见过他的人是谁啊？是老鸨，说他找不着姑娘，生气走了。给我砸！求求你们了，求求你们千万不要砸呀！行行好，求求你们了，不要砸呀！你们要干什么？求求你们了，求求你们了！行行好，不要砸！你们几个欺负老幼不容，就是不对的。这位大哥，这位大哥，小孩子不会说话，请原谅，不要见怪，不要见怪，不要见怪呀，不要见怪。我。这是你们家孩子啊？是我孙子。这挺厉害呀，这脚。是吗？不是不是。但是，他把我的兄弟给踹伤了，怎么办呢？哎呦，这哦，哎呀，没钱。这样吧，你们揍我一顿怎么样？让开让开让开，揍你一顿呢。哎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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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不希望老人家，不行。但是就好，踹一脚嘛，还是可以的，是吧？不行不行，踹！哎呦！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！哎呦！咬我！哎呦！起来！起来给我打！怎么能打一个老人呢？给我打！天理不容啊！打死这个！你们怎么能这么干呢？救命啊！你们想干什么？啊！你们丧尽天良啊！你们怎么能打老人呢？你们这样，走！丧尽天良！我这不是着点我！啊，老人家，快起来！来，坐下。受伤了吗？是，没事没事。哎呀，坐下，谢谢谢谢。
爷爷，你演得不错呀。哎，没事没事，那谢谢你们了，谢谢你。我们先走了，谢谢你。小心啊，小心啊，谢谢。哎呦，谢谢。我听说你们家欠钱是吗？哎呀，哎呀，都是我那个不争气的儿子沾染了赌博的恶习，一出去就好几天不回来，还拉了一屁股的债。你告诉我你儿子在哪儿，我让我爷爷把你儿子找回来。孩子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啊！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啊，你们就别趟这浑水了，哎，跟爷爷回去吧啊！谢谢啊，回去了，走啊！真是，我答应你，帮你把你儿子找回来。行，好，行，回去了，谢谢您，老人家，走，小心点啊。买定离手，买定离手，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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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下注下注啊！我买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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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也买的，我买的，我也买的。哎，455大！哎呀，哎，赢了啊，赢了，来，好，爷爷，咱俩，买定离手啊！来，买手，我买手，下注下注，买手，买定离手啊！下注下注，一定赢了，你说对。3-1，空杀！哎，中了啊！我的？是啊，还不知道自己中了都不知道，自己下的3-1。来，买定离手，买定离手！我买的！全押上！开！12，9。赢了就好了，不要贪心啊！走。哎，庞博士，莲花，到底是谁让您这个恩公来搭救我的？是你母亲，还有你老婆和你女儿。我娘、我闺女都来了。哎呀，当然啦！你在这边堵了好几天都没回家了，你呀，而且还被债主找上门了。哎呀，都是我不好。我告诉你啊，你现在有钱了，就把债还了嘛，以后不要再赌了啊。想走？没那么容易吧？哎呀，哎，这位大哥，是不是有点什么误会啊？误会？你是哪条路上来的人？哎呀，没有，我一个老头带着一个小孩路过，没什么来路，没什么来路，是吗？那刚才你露的那一手，又是什么来头？你说刚才赢钱，哎呀，不过是我的运气好而已，没什么，有运气。那好，把你刚才赢的钱全部给留下，我可以放你走。哦，可以放我走了。那行，好，不好，不交又怎样？不交嘛，那我们可就不客气了。我爷爷打死你！给我上！哎呦，哎呦，梁翁，你好些了吗？梁翁，你看你。让你去帮我找那个不争气的儿子，害得你被人家这么毒打一顿，我真的是过意不去啊！没有啊。哎呀，你可真是个好人呐！没有啊。爷爷，你咋不？爹，你为什么这样烦恼呀？好不容易赢点钱，刚才全让他们抢，这要是一会儿来收账，可怎么办呢？明明是他们抢了我们的钱，现在又来跟我们收账，这还有天理吗？嘿，你跟这帮人讲道理啊？嘿，那要是他们一会儿来了，那我们可怎么办啊？要是原来的陈镇长还在，就好喽。镇长？您不知道？不知道啊。哎呀，这个镇子上，原来呢？有一个姓陈的镇长，啊，把这个镇子管理的也是井井有条。嗯，我们呢，倒也安居乐业。
直到后来呢，也不知道是打哪传出来的，说我们镇子上的，哎，埋了一个宝藏，这就招来了什么山贼啊、草寇啊什么的，不断的骚扰这个镇子。直到后来，这个洪五爷的出现，他跟这个镇长说是要帮着赶走他们，但镇长还就信了。哎呦，没想到，嘿，您猜怎么着？这是引狼入室，让这个洪五爷自立为王。哦，那这样说，那个陈镇长是被杀了吗？那我就不知道了。听说，哎，听说好像是被软禁起来了。反正打这以后，哎，我们这个镇子呢，这个进进出出的人啊，都得经过严格筛选。我想跟我媳妇儿回去过年都不行，只好让我娘跟我闺女来找我了。这样说不是有进无出吗？说的就是啊，这事儿您不知道。你就是杀死那两个人的凶手，劝你束手就擒，否则我不会跟你客气。快点去小便，麻烦死了。哎，哥，哎，姑娘，快去叫姐姐帮忙。没事吧？多谢姑娘。一二三四。好了，梁翁。怎么样？按您的吩咐，已经敷好药了。好，好，好，谢谢，谢谢你，打扰了。好点了吗？好多了。姐姐，你没事了吧？没事了。对了，你老公呢？阿成。成毅出去干活了。成毅，哦，成毅是你老公？他是干什么的呀？阿成，为什么你能问名字，我就不能问职业了？阿成，我的意思是，站好，那我过去问姐姐。姐姐，是谁把你打伤的？把姐姐打成这样的那个人呢，是一个高大威猛、浓眉大眼、短头发的人，使了一套很厉害的拳法。点我，点我。对不起，失陪了。点我，程毅，回来了。你怎么在别人的房间呢？小孩子来找我，说老爷子病了，我去送了一些药。老先生病了，没事吧？没事。没事就好。来，喝点茶。那女人真是你打伤的？
们是个武者吗？现在连女人也下得了手了。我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你，明白吗？你以为我不明白吗？我知道，这些年你为我吃尽了苦头，但如果因为我让你连尊严也不要了的话，那我宁可去死。今天晚上应该没事了，梁翁啊，谢谢你。哎，明明是我给你送的水，你为什么谢谢他不谢谢我？哎呀，好了好了，行了，我谢谢你好了，也谢谢你，这样才是。姑娘，你姓黄吧？你怎么知道？江湖上铁爪帮的帮主黄老七，他的独门功夫铁爪功名震江湖。哎，我看了你就是这种功夫。你说又姓黄，你是他女儿吗？嗯。十年前铁爪帮被人家灭门，哎，我怀疑这些凶手就在这个镇上。没错，就是鬼道盟的人，我就算拼了命也要让他们血债血偿。梁翁，你究竟是什么人？我爷爷就是我是那个你可以在这里安心的养伤，等伤养好了再说啊。嗯，行吗？行吧。嗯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老先生，有事吗？你到底把那个女的藏在哪里？啊？女的？哎呦，是什么女的？我不知道，没有啊。你以为你装傻，我就拿你没办法？我看你怎么装！哎呦！哎呦哎呦哎呦，别打了，哎呦，我老人家你就别打了，哎呦，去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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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